的第一站是大崎八幡宫，这里有很多人的祈福卡，还有绑着一些要准备烧掉的神签。我们来吃米折牛。另外，有些人会到上山神社祈福。参拜前可以先来一个守水仪式，代表净身净心。这边一样可以看到满满的祈福卡，承载着好多人的愿望。下一站，我们来到有名的白石川堤，看一目千本樱。现在刚好是盛开的季节，所以非常漂亮。我们现在在樱花的河道边走，然后头上全部都是樱花。满满的樱花，然后后面是一些市集人潮。最后一站，我们来到附近的船冈城址赏樱，它是宫城县唯一入选樱花名胜100选的公园。我们来到一个制高点，可以看到整个河堤旁边的樱花。其实，在桥的另一端就是刚刚的白石川堤，它们紧隔着一条柴田千樱桥。这也是我们在日本仙台的最后一集了，等一下就要回台湾了，当然要在机场吃最后的牛舌，最后一餐牛舌，大家拜拜。